我这个婆婆也不知道咋想嘞啊，给我一把又破又长的小硬币、啊、你赶紧帮忙看看这是真的是假的。这可不是小硬币啊，这些这都是清一色的东三省二角小信号，真假完全没啥问题啊，这笔面这是一眼开门的状态啊。咦，是真的我都放心了。嗯，他让我拿来当传家宝嘞。啊，这不是闲着玩的吗？啊，这么小的一点传出去不定要人笑话吗？当传家宝完全没问题啊，你可不要看他个头小啊。嗯，这些东三省小银号你平时在咱这并不常见，你按面值来算的话五个能换一块冤大头，关键是你这品相状态包括他这宝箱都这么好，而且还是以我深坑没品，这数量还不少嘞，这估计得几十个。数量我都没有说，嗯，再上秤称了啊，这一大把还不到一斤嘞。哦，他即使是银子又怎么样？嗯，金子银子现在便宜的给啥哈？那你说的很对，银子确实是不值钱，才六七块钱一克。对呀、啊。但是你这些东三省二角小银号，这字口龙鳞，对吧？非常好，它肯定不能按重量算了，这能值多少钱？这都完全看品相状态来估量。咦，得了吧，那、嗯、大金子我都不要。嗯。昨天我弄十来个，还给俺妈打了一副银手镯嘞。哦，十来个加工一副银手镯。对呀、啊。我没听错吧？你没听错。这啥年代嘞？你要说在以前，大家都不懂。你拿个银元，拿几个银号加工个手镯很正常。你现在买副银手镯，这也用不了多少钱啊。关键是大金师傅还管配合嘞，直接给你扫了。对呀、啊，他给我扫了，他说这银子不纯啊，而且还加工了整整一上午，反正把他累的不轻，最后还收了我200块钱的工费嘞。收多钱的工费是小事儿，关键是你遇到了这个大金师傅啥都不懂、嗯。这银号其实和银元一样，都是九银一铜，他掏满金挣了200块钱。他却毁坏了十个银号，这价值，这是比买手镯还贵几十倍嘞，这实在是太可惜了。嗯、我感觉啊，这大金师傅没文化真可怕呀、啊！你说的到底是啥意思？嗯，难道我这些小硬币很值钱吗？嗯、对呀、啊，你赶紧帮忙看看到底能值多少钱？嗯，那你比你加工的这银手镯肯定是贵多了。毫不客气的说，我就随便拿出来一个，嗯，啊、就这一个，买个30克的银手镯完全没问题啊。二角银号一个，它是银元的五分之一重，哎，二角是5.4克，正好是26.8的五分之一。因为过去是银本位，重量很标准、嗯，你毁坏十个，那就相当于是54克的银子。九银一铜的含银量，大金师傅确实很累，哎，因为它比较硬，哎，由于他不懂啊，他犯下来一个错误。我们常见的都是那个广东龙号，而你这些东三省的确实少见。所以啊，比其他龙号贵。你这些状态，这一看，哎，这都是深坑没品。你看，一窝货，哎，而且都带彩，哎，笔面包浆都一样，属于原汁原味。品相各方面来看的话，也算是小精品吧。虽然说银号个头小，但是它不易保存啊。结合着你这些品相，你看有光绪，有宣统，我感觉啊，这现在拿一个市场价都得在300以上了。我的天哪，嗯、一个300多的话，嗯、那我回回那十来个不是3000多了吗？那对呀、啊。那这我可亏大发了、嗯，我婆婆可没告诉我这样。恁婆婆不懂，很正常。她毕竟她是一个普通人，她哪知道这银号的一个能值多少钱？他们都知道这完好无损的保存下来，你平时缺钱也不舍得卖、嗯、一代人一代人的往下传，你这这倒好，拿去加工银手镯实在是太可疑了。都怪那个大金师傅、啊、他如果不给我回派了吧、嗯、我这拿着去买新的，那剩下的钱我还有很多了、嗯、那你这也不能一味的怪别人啊，对吧、嗯、毕竟是你找别人去加工这个手镯了，你送上门的声音人家不至于把你往外赶啊，对不对？怪就怪、嗯、那俩都不懂，回就回了，那现在你也知道不完，这剩下来对不对？还有好些嘞，以后别回了不就行了吗？对不对？你对、啊、你说的对，你说的非常对。你、嗯、好奇还是猫、啊、都怪自己不懂。对对对，你谢谢你的鉴定啊，老板。没事没事没事。我这一次相亲可把我气得不轻。嗯。说好的给我哄一个见面礼的风包、嗯，结果打开一看是一块黑不溜秋还小号的银元。这个是一块黑彩中元，它这个包浆味道不错。大小确实比常见的冤大头小一号，送给你一块中元就表示对你认可，我个人看这比红包强多了。哎，我知道是对我比较认可，本来我长得也不差嘛。啊啊！关键是这么小的银元太寒碜人了，分明是看不起我呀。其实我觉得恰恰相反，因为银元啊从来都不按大小来定价的，如果真看不起你啊，他就不会给你这个银元了。而你这个中元啊，你看品相也不差，
尤其是他这个头发，你看都是圈发丝，皮面又带保浆，说实话比给你红毛有分量啊。他能有什么分量呀？我去几年蹭过了，也就十几颗银子而已。今天老板都说了，还不够换半只银手镯之类。今天那老板他幸亏啥都不懂，你别说半只银手镯，他就是给你几只银手镯，你也不能给他换。银子现在今天才卖十来块钱一颗，而这种银元虽然说它的含银量不纯，但是它好歹是过去的无机文物，因为不可再生的缘故，所以绝对不能按这个银价去算。我知道这是按个算的呀，我同学之前家里就有，以前上学的时候我们两个还卖过一个，好像比这个大点，才几百块钱。那你说的几百的话应该是冤大头，冤大头是主币，而这种种元是辅币，你在过去是两块种元才换一块冤大头，但是现在手上它讲究一个存世量越少越贵，冤大头它发行过三八九十四个年份，而这种种元啊只发行过一个三年的年份，所以肯定一点的这比冤大头这贵很多。反正我是第一次听说越小越贵的。按照我们这边的习俗吧，第一次见面男方都应该封一个一千块钱的红包呗。我明白您的意思了，红包装多少钱是无所谓的，像你们女孩最主要的还是要的是一个被重视，因为你对这些姻缘也不懂，所以总感觉啊又小又黑应该是不值钱啊。确实去几年人家也没说有没多重。问问我的朋友都说值几百块钱。我实在也没办法了，找你们来看看，不值一千的话我就给他退钱。退钱这个有点严重了，首先你先后问的人不对，加上自己又不懂，你看这个姻缘谐音姻缘，从官情一直到现在啊，有很多女孩陪嫁大部分都是姻缘，这就是取一个圆圆满满的寓意。男方送给您这个应该是对你表示满意，这个是理解层面啊。另外种元的价值而言啊，这个完全是看它的存世量和状态的，因为种元是辅币，在民国啊它这个使用率不高，最根本的原因就是种元含银量低，大不盖在80%多一点，所以当时啊就造成它这个银色不足，大部分都会选择手里边有种元就会优先花出去，因为含银量低一点，所以铸造过程当中啊有很多都是偏弱达的，也就是说好品样的并不是太多。就你这个状态而言的话，可以清晰的看一下它的发丝，整体还是不错的，最起码没有弱达，流通痕迹也不明显，又加上带点黑彩保浆，我个人看大几千块钱还是有的。大几千块钱啊？对。你得为你的言行负责任啊。那负责。因为这关系我一辈子的终身大事。那是。这可不带闹着玩的。对，这个姻缘的价值不会给你胡扯，因为现在这个姻缘主要是看它的这个状态说话的。你即使是同一币种，品相有所区别，那价格区别也很大。因为您这个状态比较好，可以随时随地变现，想用钱的时候可以变现换钱。那你这样说的话，那我就完全放心了。对，说实话我刚拿到手里的时候看他又黑又小，我还以为他看我年龄小糊弄我了。真是糊弄你的话，那就真不能给他原因了。你想想第一次给他们打交道，你不说咱们这边对吧规矩有多少吧，就说这个女孩见面礼是吧，得有个差不多，人家经常说比上不足比下有余，你这个种元秒杀，咋说秒杀一条街吧，好好的放着，以后急用钱的时候可以随时给你。那真是太谢谢你了。没事没事，为我解开了一个难题，毕竟是定情信物。对，往后你急用钱的时候我再卖吧。对，好，谢谢哈。我这新交了一个男朋友，第一次见面就送我一块带了双龙的姻缘。我这上网一查，竟然价值几千万。姻缘上带双龙的应该是双龙手指的，如果是真币的话，确实是价值上几千万。第一次见面送这个很不现实，我来看看。这有啥不现实的呀？姻缘我都给你带过来了，你执意帮我看看，看中的话多少给你优惠一点。哇塞，果然是双龙手指币。看这笔面的银色，确实是银的。不过传说中价值几千万的双龙手指币是一两的，你看你这个是7200分。咱说句掏心窝的话啊，这第一次见面就送给你一块这么贵重的姻缘，这看来你这个男朋友家庭条件不错。我这个男友，他家以前确实挺有钱的。就是现在手里现在缺流动资金，准备给我借10万做事儿。借十万？我没听错吧？第一次见面就准备给你借钱，这可是来者不善啊！虽说送给你一块手指双龙币，这在你手里边还没暖热乎嘞，就给你提借钱，那你这多少得小心点了。
咦，这有啥好孝敬的呀？人家价值几千万的银元都在我手里嘞。哦，他都不怕借十万准备去把这银元拍卖掉。就算我们俩合住，我觉得这事儿啊得从长计议了。首先可以看出来你对银元的了解是一个小白。银元其实分假串和狗卖两种，如果是竹辈串下来的呀，大多数都是真币，只有少数的老家。而中途购买的话，那就比较分扎了，因为现在市面上有很多那种仿币和这种真银假币。你绝对放心好了、嗯，我们已经找专家看过了。哦，我男友这个是真币、哦，你看他那个光字下面有脊柱纹儿。嗯、你这啥都不懂，连脊柱纹儿都知道，看来能跟专家啊没少沟通。你还真别说，这个光字下边确实有脊柱纹儿，但是带脊柱纹儿它不一定是真币啊，脊柱纹儿是银元铸造的时候压力过剩产生的。哎，你也打住吧、嗯，我不想听这些专业知识，哦、我就想知道这个双龙银元现在一块儿、嗯，你最多能给我多少钱？可能我给您报了价格会让您失望透顶。先来说一下这个双龙手指币的来历。其实这个银元啊是为慈禧祝寿而专门铸造的，所以当时铸造量并不多，也就几块而已。据现在可知的啊，炉面呢也就三枚，其中两枚在博物馆，博物馆你应该知道。那里边的东西啊都是不卖的，其中有一枚啊就是在我们个人藏家手里边，当时通过拍卖的价格确实是2000多万，但是现在过去好多年了，一价也就是说你有钱也不一定能够买得到，因为这个定价权在个人藏家手里边。而据可知的双龙手指币啊都是一两的，你看你这个是7/2的，这是第一个不一样的地方。另外一个就是它这个币面压力太富了，包括它这个贬值，你可以看一下，这都是整体化一，连高仿都不是。这一看啊，就是现在的极致币，市场价200-300块钱吧，几百块钱吗？对。那我男朋友当着我的面，嗯、我们俩一起咨询的，嗯，人家专家就给我们报3000万，这是咋回事？这很正常啊，你别说给你报3000万，就是给你报5000万、报1亿，又能怎么着啊？他们的报价不等于卖价，你随便给他们拍几个铜板，也能给你报几十万。他们就是靠报高价来吸你的费用的。再说你卖银元也用不了10万块钱啊。哎，用不了先备着嘛。哦，因为去外地，嗯、人生地不熟的、嗯，那是多准备点钱还是应该的。又卖了钱还还给我嘞。你拉倒吧，你见过谁卖东西先给别人钱？就像我刚才说的，你这个银元就值200-300块钱，你对于这个不懂行的东西啊，千万千万不要妄想着能捡大漏发大财，挣钱啊还得脚踏实地一分一分的捡。建议你啊把这银元还给他还回去，这个钱也别乱借人。哎，那好吧，我回去多了解、嗯、了解再说吧。啊、谢谢你 啊，没事没事。我真是没想到，嗯，这俺家传四品老银元竟然都是铜的、嗯，嗯，只可惜啊这75块老银元，嗯，不值啥钱。你这个银元真假我看没问题啊，这都是一眼开门的东西啊，这谁告诉你这是铜的呀？我小叔说的。哦、他说只有铜了才会生锈，哦、他分了70多块都当铜卖了了。这个当铜卖实在是太可惜了，银元它本身的含银量就是9银1铜，你这是个别里边你看带铝锈，这种铝锈啊都是受潮引起的，哎，其他大部分你看这品相还都不错啊，这无伤无浊，这都是铜货，加入75块银元当铜卖的话，这可是巨亏啊。再亏我也没啥办法啊，毕竟这些东西啊都是假专家来的，嗯，没啥成本，哦，好歹4金银元、嗯，他小叔给我1000块钱嘞。那假专家来了再没成本也不能当铜卖啊，4金1000块钱的铜很离谱啊，黄铜白铜哪有几百块钱一斤的呀？铜价也都几十块钱一斤，这已经很了不得了。哎，我也没有卖过破烂，嗯，具体铜价多少钱一斤我也不知道啊。让我想不通的是啊，嗯，这银元虽说不是假的，为啥它会生锈嘞？嗯，那个银元生锈属于太正常了，因为银元就是9银1铜来调配的，银元是流通货币，如果全部用铸印的话容易变形磨损，不利于流通，所以才搭配以成铜。哎，而铜啊它遇潮它就会生这种铝锈，基本上啊像你这些带铝锈的应该是之前放在潮湿的环境下了，这是一眼大开门的褒奖，真假没问题，如果是假的呀它就按铜价算了。为什么那小叔要给你1000块钱嘞？咦，他说的生铝锈就是假的，1000块钱是给我按破烂收的，哦，多出来的钱就是赏给我了，说的。哎呀，那你这个小叔办事也太不地道了，很明显他这是在诈唬你了。再说句不好听的啊，你这4金75块银元，你就是按破烂卖，按银子价钱，
这轻轻松松一两万了吧？更何况你这只是一小部分带绿袖的而已，大部分这品相都挺好啊。我跟你说啊，小茹这个人吧，嗯，他平时就是这样的，哦，靠油嘴滑舌忽悠别人，嗯，没想到啊，他连我都想忽悠，你看看这一块能给我多少钱？反正你这人也没上当，其他多余的话咱也不过多讨论了。你这呀，大部分都是冤大头和串样。先说你这里边啊，这些带绿袖的和川式的这些品相，唯一差别就是带包浆。我们经常说啊，萝卜白菜各有所爱，那有些客户他就喜欢这种带包浆的。你这剩下的大部分，这都是常见的年份，你包括你这串样也一样。二十三年这个年份啊，说实话，它的发行量也是很多的，它和冤大头里边的三九十年价位是一样的。我没看到这里边有什么斑，这笔面这都是通货状态吧，无伤无戳。我大概给您按一千一个，七十五块，这基本上都是七万五的行情价了。我没听错吧？你没听错，七十五块一元给七万五。对，那四斤的话已经接近两万了。对啊，这一颗花几十块了。那你如果细算精确到颗的话，那一颗确实是几十块钱了。主要是玩银元啊，它不是按银价算的，主要是看它的品相和这个状态嘞。哦，哎，那幸亏我没卖给俺小叔，那是，不然净赔七万四啊！这不懂，真是隔行如隔山啊！这隔山倒还真谈不上，因为你这些啊都是大家常玩的音乐，它这个价格嘞非常透明，七十五块给一千块钱，相当于是瞎猫撞死老鼠，想蒙你嘞。正好你这也没上当，哎，价格差不多都这样。如果以后你想急用钱的时候，你这都可以随时变现出手。别说了，老板，嗯，你这人太实在了。没事没事，不了解的我也不知道，这一了解真是让我吓一跳啊。这个活到老学到老，这姻缘说实话你也别用这种袋子拎着了，说咱说句不好听的啊，你这一不小心啪，哎，再能掉一块这损失就大了。那我这给你，谢谢老板，没事，我再给你送几个盒子，你然后你过盒子装进来会更好一点。走走，好，谢谢老板。没事没事没事。在我的身后呢是济公山，今天呢在这里遇见了一位大娘，这个说曹操，曹操就到了，大娘已经来了。可把你盼来啊！我都今个星期天有时间哦，平常我没有那个时间。行，把您的这个长品拿出来我看看。好嘞，俺家祖传的一块冤大头。冤大头。嗯，跟你的都不一样。哦，有啥不一样？又带龙又带凤的。哦，这肯定不会便宜了吧？你还别这么说，你这个姻缘啊，还真不是普通的冤大头。你单看甲和这一面，它就是冤大头。你反过来带龙又带凤，这种叫龙凤姻缘。那我要听你这样说，我都放心了。没有想到还真有这样的姻缘呢，这不长眼的姻缘总是不会便宜了吧？这个价格怎么说嘞？因为你这种龙凤姻缘啊是样币，如果是真的话，那确实是不便宜。我看你这个品相还不错嘞，相当于是未流通的状态吧。像这种样币的话，咱普通人家里边一般可没有啊。你这是搁哪来的？其实也不是俺家传的。哦，俺邻居他去年个借我五百块钱。他都不交还的事儿啊，他拿着这个银元来抵账了。五百块钱按理说也不多啊，拿个样币给你抵账，哎，咋说哎，也不现实。我给你讲一下什么叫样币。样币啊，就是这个银元经过设计注模，就等这个造币厂大量发行的银元。但是银元在过去啊，它是属于法定货币，发行与否啊，造币厂他说了不算，得经过政府部门的同意。结果这种龙凤银元啊，就因为有这个封建色彩，你看它上面印的又有龙又有凤嘛，所以就给搁置了。我们市面上见的龙凤啊，只有一角二角的浮币，这种竹币啊，就简单的做了一些样品，所以样币啊，就是类似于这样出来的。我听明白了，嗯，你的意思这不是都是烧吗？对，这烧了好啊，那你要是烧了，它都是贵了。嗯，啊，我想着啊，他给我个冤大头都中，哦，谁知道他给我个这儿？您的感觉是对的。就像普通的冤大头啊，给你抵五百块钱，您都赚了。你看八年了，咱都不说了，因为八年的冤大头比较少。任意一枚三九十年的冤大头，只要笔面不带戳，都能卖个一千。但凡笔面带戳啊，你也能挣钱。因为带戳的冤大头现在也不便宜啊，带戳的现在也得个七八百了吧？那你说的，我咋越听越迷糊嘞？啊、嗯，你不说的比常见的冤大头贵吗？你刚才说的是啥样的洋币？嗯，这到底管值多少钱？你这个洋币啊，可能得让你失望了，因为我看这笔面压力啊，这都不对。
首先可以肯定一点了，这个样壁啊都是出住全身的，你细看一下，你这细节，尤其是它这个龙缝的细节，哎，壁面没有流动痕迹，你看它这个龙缝都磨平了，包括龙纹，包括缝纹，这都不清晰，所以仅凭这一点，哎，我劝你还是把这个银元还给他，直接叫你那500块钱都行了。你这老婆，你还是真是的啊！你看我找你不容易的份儿啊，嗯，你都给我报个价钱呗。哎呀，这个样壁啊，咋说嘞，报价是可以的。我也看出来了，你这是对银元啥都不懂，不然也不会轻易的要这个龙凤银元了。说实话吧，你拿过来的这个银元啊，我看着不对。你包括它壁面，虽然说有包浆，但是它这种包浆不是一眼开门，壁面压力啊，它各方面都不过关。你可以通过它这个砭池来看一下，你看它的砭池，砭池是真金化银一眼价，也就是26.8克重的真银夹币一枚吧，市场价也就200多块钱。那我听明白了，那你的意思，这不是银元都是个假的了？既然是个假银元，它分文不值啊，你因为啥还要给我200块钱呢？那给你200多的意思是值一个银子的价钱。虽说你这个银元不老啊，但是它不是民国12年发行的，它好歹是用26.8克重的银子做的。你也知道银子它是有价值的，对吧？它有成本，在我们行内啊，这种银元被称为真银夹币，不老不倒带，目前也就是一个银子价。哦，那我知道了。嗯，你怪不得你叫我叫银元贩子呢，原来呢这里头那么多的讲究啊！我平常我管捡个大漏的。大漏，生活中哪有那么大的漏啊？基本上像这种洋币啊，在过去它都有人收藏了。其实它就好比北上广深的豪宅。如果主上之前啊没有去购买，你恐怕后人他估计也没有。他即使有，对吧？你想想，别人也不会轻易当原的都给卖了，因为像这种银元啊，大家的价钱都是问了又问，所以像你这种小白啊，不懂都白去捡漏了。你回去还还给他，把你那500块钱还要了。那你说的对，嗯，那既然不值钱了，我都还给他，我还要我的500块钱。对，把你的钱要了。麻烦你了，这个、没事，对不起了啊，不用客气，不用客气，没事，你抓紧来吧。只要能帮你个忙就行了。好嘞。俺婆婆送给我10来块老银元、啊，我一直感觉这全部都像假的。嗯。送给朋友几次，嗯、结果他还找我要。这我是你朋友的话，那我肯定也得找你要。从你拿过来的这几块串样来看，这全部都是银元大开门啊，没看到有假的呀。那有可能不是假的。嗯。我以前只是怀疑是假的，从来没有拿出来证实过，总感觉看着不像真的。您的感觉是错误的，像这种一眼开门的包浆，您都看不懂，那只能说您对银元不懂。尤其是您这里边，你看带酱材的这种包浆啊，没有几十年还真行不成。另外，像这种带滴光的，哎，说明恁婆婆保存的好。其他的都不多说了，主要是我闺蜜想要，连续给她3次了，总共给了她4块，所以才让我长了个心眼来鉴定一下。你这个闺蜜办事太不地道了，分3次，一下子给她4块银元，竟然还对你藏着掖着。这想想对吧？如果是假的，她给你要一块玩玩也就算了，这一下子拿走4块，这还不告诉你实话，这人啊心机很重啊。他倒是没说真假，反而给我来了一句：“银元含银量不纯，还说银子才几块钱一克，准备让我这7块都送给他。”你这个闺蜜确实有意思，这看来准备把你当冤大头给宰了。银子再便宜，它也有价格。10块银元，这好歹也是几百克银子了，你就是卖破烂也得值大把的小红鱼了吧？银元含银量确实不纯，九银一铜的配比，它也是有原因的，就是防止它在流通的过程中磨损嘛。虽说没有3个9的白，但好歹现在也是5几文5了。对，我婆婆给我的时候就准备让我放着当传家宝嘞。嗯，我当时就看着挺脏的，结果大意了、没关系，现在知道真假也不晚。你想想，婆婆也是妈，当妈了咋可能给孩子假币嘞？倒是那闺蜜啊，她捡个大便宜。如果都是这种状态的话，你给她10块还真不少值钱啊。再值钱又能值几百嘞？嗯，我闺蜜就是爱赚小便宜，刚才给我发信息说准备来找我拿银元嘞。哎呀。他可拉倒吧，他就是吸血鬼也不能逮着你不放啊！现在几百还真卖不来你这种状态的银元。传扬一共发行了3个年份，21、22、23。你这七块除了没有特别贵的3年、21年之外，像这种带酱材包浆的22年，它是最贵的。银元并不是看它的含银量的，主要是看品相状态。因为你对银元不懂，像这种带酱材包浆的呀，平时特别少见，
主打一个味道笔，只要是22年带材的话，这拿一块这都得2000好几。那你这么说的话就怀晒了，我给他拿的可都是黑不溜秋的呀，我也以为他们难看嘞。主要是你对这音乐不懂，反正老玩家的话都会选择这种带材的笔，只更有观赏性，而这种干净一点的，哎，也是大家喜欢的状态，只不过是23年的穿样罢了，它比较常见。因为23年穿样存世量比较大嘛，好在你这几块你看笔面这都带底光，品相保存的确实不错，这随便拿出来一块没有1000大几，这现在也卖不来啊。那照你这么说的话，我这4块可损失几千块钱呀、我这闺蜜也真是的见钱眼开、我得想办法给她拿回来。这到嘴的肉啊，恐怕那闺蜜也不会给你吐出来了，如果她真想告诉你价值的话，恐怕不会一而再再而三的黏着你要了，更不会说穿印量不纯，印子不值钱之类的，你觉得呢？我觉得也是，我这闺蜜心机太重了。到时候我婆婆也迷瞪、你到时候告诉我价值，我不都不送人了吗？那你现在再推卸责任也没任何意义了。反正很多老年人他们对银元价值了解不多，只知道当了个传家宝给下一代存起来，并不知道行情。从你这几块银元来看，恁婆婆也是没把你当外人，好在你这还剩下七块没来得及送人，拿回去好好的放着，对那婆婆好一点都行。是的，是的，俺婆婆对我不赖，都是我大意了。对，谢谢老板人鉴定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俺邻居这平白无故的送给我一块银元宝，我这都找别人看了，都说是假的。我这心里面也没底儿了。我看你这个银元宝的个头可不小啊。这个从包浆来看并不假。咱这个平白无故的送给你，咱不能无功不收入啊。我看俺咋的？其实也没有无功不收入啊，就去年借给他800块钱银锭，顺带帮他了一个小忙，他就送给我这个。你这个银锭是标准的50两锭，首先可以肯定一点的，真假是没啥问题。这顶面是老五彩，一眼开门，但还不是普通的商锭。你看从上面的这个太谷线来看，这是官锭，估计应该价格不会便宜了，因为这是特别少见的老五彩，你绑了绝对也不是小忙，不然人家不会送你这个。就是上一次他心脏病复发了，我把他送去医院，顺便给他垫了800块钱的住院费，没想到他送给我一个这银元宝。心脏病这可是争分夺秒的大嘛，垫800住院费虽说不算多，但是你这种行为啊确实非常高尚了。你们俩这是属于过命的交情，按理说送你这个也算是发自内心的感谢你，因为像这种50两的银锭啊太少见了。因为我对这个不太懂，问几个人都说是假的。咱路边贵州黄金的，只给我阿姨家收，把我弄了有点懵。这有啥懵不懵的？既然有人给你阿姨家收，那就说明他不假。你想想，如果这银锭是假的，别人也不至于说阿姨家收啊。现在银子也不便宜啊，这3斤8两重的话，也得10000多。这价值10000多吗？嗯，那这送给我恐怕不行吧？你不知道，我那个邻居虽然说家里有钱，但真正当家的啊是他媳妇儿。那你确实这个50两的银锭还真不是1-2万的东西，像这么贵重的东西啊，他媳妇儿多少应该知道它的存在。这贸贸然的送给你抵800块钱的账，后续啊这里边肯定是有问题的。对呀、我们又不是离得远，对，我家又搬不走，那邻居就是强也强，对，有个啥事儿啊？也可不够丢人了。那是，那照你这么说的话，你还真得重新打算了，因为你这个50两的银锭，在过去啊，他能实打实的换80块左右的银元，你就按普通的冤大头，现在也得好几万的价了。如果换成80块龙样，那都得几10万了。像你刚才说的那样，有人给您按银价收，那都是瞎扯淡。说实话，你这个50两的银锭啊，这个是光锭，好在你这个刺口哎都是全身的，你可以细看一下。太谷县万和荣，包括宣统年月这几个字，哎，简直就像没动过似的。这裸款绝对非常犀利，无论啥样的锭子，只要有这样的刺口，都是好锭子。另外，你看一下它这顶面的包浆，哎，非常漂亮。对，像这种包浆啊，都是老五彩的。老五彩包浆啊，形成的时间比较长。你看这种包浆很有特点，黑色的呀、这都已经入骨了。像这边上的这种金彩啊，就这么跟你说吧，这泛黄的金彩挂到这个蜂窝地，这都是金珠挂彩。你这个钉子非常漂亮，保守估计的话，应该在17万左右。17万？对。那如果真值17万的话，我这就得。回去还给他，你不知道他俩有几个孩子，肯定能把我死了。那确实，你即使再帮别人的忙，送给你1-2千块钱，对吧？也能接受啊。对，像这么贵重的东西，必须得经过他家庭成员的认可。毕竟你们这邻居关系在这放着，低头不见抬头见嘞。
可被你说着了，是吧？我家的生活质量本来也不差，对吧？这再因为钱的事儿生气，嗯，再动起手来更不划算了。那是动手还真不至于。我看你这觉悟性啊，还挺高嘞。毕竟这个银锭，你之前也不太懂它的价值，嗯，现在知道了也没打算要。好歹你帮人家的忙了，你这也有权拒绝他的赠与，还是你想的比较圆满，800块钱还回来就行了。这么贵重的银锭，我建议你还给他还回去妥了。哎，那你说的对，哎，讲理想心的，对，绝对不能占人家的便宜。哎，对，谢谢你啊，我赶紧还过去。啊，没事没事。现在银子多便宜家伙，嗯，俺老公2000块钱买了一块银锭，哦，我直接花到贵方便做到饭吃。咦，哦，贵方便不让吃饭，这有点过火了。我这简单的看了看，你这是个适量的商锭，2000块钱买过来太超值了。老板，你可得看清楚了，嗯，这绝对没有适量的重量。哦，我用电动称过了，嗯，400克整整8两重。400克8两，你这是现在的重量折算的，过去一两是37.3克，你这个重量啊稍微超一点重，很正常。你看上面打了有金田胜的裸环，典型的陕西商锭一枚，真假完全没问题，这顶面一眼大开门。你可能没有理解我的意思。嗯，我的意思是说，银子现在便宜，啊，1克2块钱，啊，400克才800块钱，就一下子赔了1000多。你这账是体育老师交了吗？谁家的银子一下子能便宜到2块钱一克呀，啊？嗯，现在国际大盘价都6块多了，你就是按卖破烂价钱，这400克银子也得2-3千了吧？我也不跟你抬杠，嗯，抬杠都不是一个人的事儿。那是嘞。我听说国际的银子还不存，哦，反正是卖不上价钱。哎呀，你们女人是头发长见识短啊，听说那都是捕风捉影，没有根据，嗯，你要说银元的含银量不纯是真的，因为银元是流通货币，里边必须得加一层铜，省得在流通的过程中磨损。而像这种银锭啊，这可是正儿八经的雪花银，含银量和现在这个金店里边的卖的银首饰一模一样。哎，你说雪花银，嗯，我只有点不相信，啊，如果是雪花银，它，嗯，应该是又白又亮，啊，你看这颜色灰不溜出来，灰不溜出来就对了。你想想这10两的银锭，这可是正儿八经清朝的东西，距今100多年了，本身银子啊它就容易氧化，这外边灰不溜出来就是它的宝浆，这种宝浆这一看就是一眼开门的状态，漂亮的很。专业的知识，嗯，我不给你抬杠，啊，抬不过你，啊，你还是给我来点实际了吧。啊，反正是多少钱？嗯，可以肯定的是啊，2000买了，恁老公这是捡大漏了。刚才给您按卖破烂的价钱就不赔钱，而现实中，嗯，你说谁会拿这种银锭去卖破烂嘞？10两银锭在过去啊也算是大钱了，有一大部分这种雪花银都被这个外国人给挣走了。你想想，用银元换银锭，这些银锭它得毁坏多少吧？所以和银元来相比的话，这种银锭啊就少很多了。银锭越大越贵，这种10两在市面上哎比较常见，主要参考标准就是它上面的裸款。你这个可能是金田胜，这一看就是典型的陕西锭子。从数量来说，这种陕西锭子要比川锭少。实话实说，质口清晰。哎，虽说不是官锭，但能和这个官锭啊相媲美，状态来说也是川式老味道，尤其是底部它这蜂窝，你看，啊，相当自然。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这种顶面的，这个给你来简单的估的话，除了你2000块钱的本钱，最少能挣10000块钱。能挣一万？嗯，真的假的？照你这样说的话，嗯，难道是我冤枉老公了？以后带回去给他做山珍海味补补去，赶快。那你确实是冤枉恁老公了。按理说啊，你就应该给他做点好吃的补补，嗯，毕竟咱普通人啊捡一次漏也不容易，你让我想我都不敢想。你说谁会杀到2000块钱他会卖个10两的锭子，而且这状态这么好，这说实话这都是可遇不可求的事儿。咦，好了，你别嘲笑我了，嗯，你好人帮到底，还有什么洗币水没有？哦，我把这个银锭的洗白一点。洗币水我这里还真有，嗯，说实话我也不是怕你用，关键你这个10两的银锭啊，你看它这外面包浆多自然多漂亮，你这忽然间给洗了，说实话这能值10000多嘞。这洗完之后啊立马就折个3-4千块钱，这锭子洗了太可惜了。我就想问问，如果说折价你还会洗不会啊？咦，那我肯定不洗了啊。对啊，我可不是傻子啊。对对对，我还是赶快回去给老公做好吃的去啊。对，好，谢谢你啊老板，谢谢，没事没事。